这个晒的时间长了，有点发黏了。这种的我也不吃。这个海鸟在前面叼了一条鱼，跑了。我看它掉下来了，叼不动了，在这儿。现在这个带鱼比较多，这个已经破肚子了，这个还没完全吃啊。这个还挺新鲜的，你看它身上这个鳞，荧光闪闪的，证明这个带鱼时间就不长。最近这些带鱼不知道为啥都往这个浅滩跑，好多人在这个海边钓这个带鱼。这个好像是个带肉的，真的带肉，是个大文蛤。现在这个文蛤特别少见，以前特别多，现在少。这个海葵已经缩在沙子里面了。这个海葵这么短啊！这还真是我第一次抓到这么短的海葵吧。这个就是一点花没开呀，这个还比较硬，这里面全是黄了。这个猫眼螺卧沙后面全吐出来这些粘液，它要是不吐这个粘液的话，都不容易发现它。这个要缩了。这种比较鲜活的猫眼螺，拿起来的话，它就开始缩了。这个头还可以啊，这个肉都卷起来了。这个应该水还在里面吧？晒的时间长了，它这个肉都给它密封上了，这个水一点也出不来啊。你看这个壳都晒得发白了，证明这个退潮时间长。这个猫眼螺一点沙滩也不过了，这个水母都已经化的差不多了，基本上是快化没了。这个也没人愿意吃它，就像这个都是化没了的，这个皮子都不知道吹哪里去了。你看这爪子马上也就掉没了。其实这个海蜇这个爪子还是最好吃的，有时候风大的话，在海边只能捡一些碎的。这也是一个蛏子。这是那个双头蛏啊，这双头蛏特别搞笑，像不像？耶，它是两个头啊，这种能缩回去的基本上都是活的。这两个头不往外出呀，这壳比较薄，不能太用力啊。能看见这两个头吧？这个蛏子特别的肥呀，比那个竹节蛏还要肥呢。看这个蛤蜊，怎么嘴上还长了个草啊？能看见吗？这是个活的蛤蜊，带肉的，这草都长它嘴巴上了，撒上盐都没一点动静没有。它不会已经跑了吧？哎，它在这个地方，让我扒拉碎了，要不直接跑了。你看，这个肉已经扒拉掉了一块。这呼吸孔到这儿来了，差一点跑了，也就是给它这个肉拽断了，才没跑。它这个舌头好像还在里面，你看，这个肉还在里面，这个肉得带着，就吃它这个肉呢。现在这个蛏王就剩下一个壳了。